赵露思一个频繁登上热搜榜的名字，网友对她的看法两极分化，喜欢看网剧的人直呼她是甜宠剧女王、初恋女神，不喜欢看网剧的人内心满是疑问，这人谁呀？其实很正常，如今的赵露思才24岁，人生才刚出头，还有很多的路要走，要想家喻户晓还需要沉淀，但不得不承认她在娱乐圈95后女演员中就是顶流的存在，最近和吴磊主演的《星汉灿烂》更是让一众网友磕糖磕到爽。那么连导演都暗头磕得无路可逃，到底有多甜？星汉灿烂中各种甜到令人牙痛的情节，让无数观众都恨不得将民政局搬来，让赵露思和吴磊原地领证。就连导演都高举两人 CP 大旗，亲自自明无路可逃，也不怪导演和观众如此上头。毕竟赵露思和吴磊戏里戏外都宛如小情侣一般腻歪，在晒出的路透中牵手摸脸简直就是司空见惯，吴磊时刻紧贴赵露思的模样，透露着我有媳妇儿了的骄傲。合体拍摄宣传照时，吴磊也早早地将手伸出来等着赵露思来签，并且两人对于网络上情侣传闻完全置之不理。要知道当初向韩芝在无路可逃最火热时突然空降炒作和吴磊的恋情，不仅被吴磊火速否认，还和赵露思在直播间公然撒糖。虽然两人当晚并未同框合照，但单人营业时手上不约而同戴着的同系列首饰，俨然就是情侣秀恩爱的小把戏。虽然吴磊因为工作原因需要提前离场，仍不忘穿越整个会场来和赵露思道别，甚至还将自己的姐姐留给他做后盾。霸总小说文不过如此，吴磊对赵露思如此上心，大概就是因为赵露思是他理想中傻得可爱的女生。去年因为搞笑博主的烟雨梗在网上爆火，被洗脑的赵露思不仅在自己平台发布作品，甚至还在《星汉灿烂》剧组推广，吴磊和他在对戏过程中成为第一位受害人。剧中饰演阿姆的曾黎也成功被他洗脑，就连导演和剧组工作人员都没有逃过他的烟雨攻击。除了搞笑以外，赵露思的心地更是善良无比。某音上由爷爷为给生病的孙女成医药费，每天都在病房直播到深夜。赵露思看到后二话没说，连刷好几个520块的礼物，直冲榜第一。但这并不是他第一次表现出自己的暖心，宠物博主菲菲捡到一只流浪狗乐乐，虽然品相好，但因为一直学不会定点上厕所，导致半年都没有领养人上门。第七个月时，赵露思主动联系菲菲，并且积极帮助他发布领养信息，发现反响并不好的时候，他直接选择自己领养乐乐。赵露思的善良离不开他美满的家庭。1998年11月9日，赵露思出生在四川成都一个富裕的家庭，父亲是企业家，母亲是家庭主妇，操劳家里的一切事务。作为家里唯一的孩子，赵露思从小就在父母的疼爱和庇护下成长，像公主一样。但父母又深知孩子的成长除了宠爱还要教育，所以造就了赵露思活泼开朗却并不矫情的好性格。这样的性格让她受益终生。从小赵露思就是一个美人胚子，拥有着一双会说话的大眼睛和一个樱桃小嘴。上学时她就是男同学围绕的对象，到了初中赵露思更是长得出落大方，亭亭玉立，还因为清纯可爱的自拍照火爆网络，成为红极一时的小网红。更有不少喜欢她的网友将她的自拍照纷纷设置为自己的头像。只可惜长得漂亮也拯救不了赵露思在学习方面的天赋，学习成绩始终徘徊在班里的中下游。幸运的是父母从不要求她考高分，也不要求她在学习方面能够出类拔萃，而是鼓励她学习自己感兴趣的东西。因此赵露思前后学习了射箭、体操等娱乐项目，只要是他喜欢的，父母都会竭尽所能满足。中考后赵露思的成绩并不是很理想，父母不惜花重金将他送进了台湾私立学校明道大学进行学习。在学校赵露思过得很开心，没有繁重的作业，也没有考不完的考试，反而用充足的时间让他自行安排。外形俊俏的他哪怕在人群中也依旧显眼，常常被邀请参加活动和比赛。加上他也十分喜欢唱歌，在舞台上光芒四射，很快就成为了学校的风云人物。他还在学校的食堂摆卖过馄饨，有不少爱慕者慕名而来，生意很火爆，常常围满了人。说起来赵露思走向明星这条路也是偶然，2016年还在学校读书的赵露思被星探发现，邀请他进军娱乐圈，成为万众瞩目的大明星。刚满18岁的他出于好奇和兴趣决定尝试一番，便答应了星探签约该经纪公司。谁能想到半路出道的赵露思会以迅雷不及掩耳之势爆红，成为95后女艺人的顶流。一开始经纪公司并没有打算力捧她，毕竟在娱乐圈长得漂亮的人太多了，于是抱着
试一试的态度将他推上综艺节目火星情报局。小红靠捧，大红靠命，赵露思就有这样的命。可爱活泼的赵露思深得芒果 TV 当家主持汪涵的喜爱，在台上还专门介绍赵露思，亲切地称她为闺女，让她在节目中得到了很多镜头。而且开朗天真的她每次回答问题都很真实，坦率真诚的性格打动了不少观众，吸粉不少，为她未来发展奠定了粉丝基础。没过多久，赵露思就得到了拍摄网剧电影《西游之镜坛使者》的机会，虽然没有激起什么水花，但也为她积攒了宝贵的表演经验。2017年，赵露思在古力娜扎、大鹏主演的喜剧电影《缝纫机乐队》中扮演一名小护士，专门负责照顾投资大佬，两人日久生情，最终走到了一起，开展了一段浪漫的夕阳恋。接着赵露思又在关晓彤、宋威龙主演的古装言情剧《凤求凰》中扮演容止的小妾马雪云，这部剧的网络播放量高达50亿，赵露思也算是混了个脸熟。之后赵露思在网剧这条路上越走越远，也越走越宽敞。2019年，她凭借《萌妻食神》《哦我的皇帝陛下》两部网剧的出色表现，拿到了第三届金谷佐影视盛典年度网络潜力演员奖。这时的她已经凭借可爱甜美的外表和真实不做作的性格俘获了一大批忠实粉丝，离爆红只是一步之遥。一部为他量身定做的作品，很快这部作品就找上门来了。2020年，赵露思搭档同为新生派演员的丁禹兮，两人在剧中上演了一段爱而不得的虐恋，让不少观众意难平。而且在这部剧中，赵露思的演技肉眼可见有了质的飞跃，几场哭戏堪称完美，让人看后都情不自禁感到悲伤。赵露思还凭借陈芊芊一角拿到了文荣奖最佳女主角和年度突破电视剧演员奖，成为公认的网剧一姐。就连于正也对她赞赏有加，直言在网剧这个市场，赵露思的表演是数一数二的佼佼者。随后赵露思搭档吴磊、迪乐巴等一线演员主演古装传奇剧《长歌行》，这剧一播出便得到了巨大关注，播放量也高达50亿，让赵露思又火了一把。2022年，赵露思搭档杨洋主演了言情剧《且试天下》，郎才女貌的组合吸引了不少 CP 粉，特别是凭借杨洋的巨大号召力，让赵露思频繁登上热搜榜。但相比于杨洋，网友更喜欢磕赵露思、吴磊这对 CP， 甚至还将两人戏称为无路可逃，足以看出网友对两人的喜爱程度。凭借 CP 无路可逃的强大话题热度，两人再次合作的古装爱情剧《星汉灿烂月升沧海》一开播就霸占了热搜榜，成为话题度最高的网剧之一。就连大结局还专门搞了一个点映礼，妥妥的爆款电视剧。年仅24岁就达到了很多演员一辈子都达不到的程度，未来更是一片光明。所谓人红是非多，赵露思的陈年往事也很快就被扒了出来。有人在网上爆出了她跟前男友的多张合照，照片中的两人穿着情侣服相互依偎，时而开怀大笑，时而嘟嘴卖萌，一看就是热恋中的情侣。据知情人爆料，赵露思的前男友是一名摄影师，两人在明道大学就开始谈恋爱了，而且还住在了一起。那时候的赵露思尚未成年，为了爱情一切都豁出去了。明星也是人，谈恋爱无可厚非，但奈何很多明星为了保持单身的人设，往往隐瞒过往，塑造一个不谙世事的完美形象，而赵露思也不例外。曾在一档采访节目上，赵露思自称是自杀式单身，也就是所谓的母才 solo， 如今被爆出还未成年就恋爱同居了，这车翻得太尴尬了。尽管如此，在三观跟着五官跑的时代，很多人的记忆也像鱼一样只有7秒，7秒过后她还是那个初恋女人。流量就是财富，作为95后女演员的顶流，出道仅5年多的赵露思就已经拥有超高的商业价值。据知情人透露，她的年收入高达5000万，还给父母买了一套价值4000万的房子。在美女如云的娱乐圈，没有实力单靠美貌是走不远的。赵露思能走到今天，除了天生的外形优势，更离不开她的努力。希望她能够再接再厉，继续加油。你喜欢赵露思吗？